来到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个从大家身上学习到，包括刚才那个游戏，我觉得也非常棒。然后呢，大家也问了我，就看起来蛮年轻的。其实我今年26岁，但是呢，其实在5年前我就觉得那个理财的重要性，所以我就开始想，但是我没有钱哦，所以我今天会告诉大家如何投资，当你没有钱的时候，还有如何就是很多人问我，就是我不会啊，然后我没有那个知识，我该怎么投资？又或者是说我不想拿风险，那我该怎么投资？今晚我就通过一些故事、小故事、个人的亲身真实故事来和大家分享。然后呢，一开始就是5年前我知道重要性，我不懂得投资，但是我知道重要性，所以我就把小小的储蓄呢，买了一些保险啊，去做了基本的那个个人的理财。然后呢，把剩下的一些钱呢放成了一个 fixed D， 就是定期储蓄，就至少拿个3到5%，放个5年的。所以就是去年到期了，就有一小笔钱来做投资。然后大概2、3年前呢，是我正式上一个 BIC 的课程，但是那时候也没有什么钱，我有的钱都拿来投资这个课程的，所以剩下的钱也不多去投资股票。但是我就从最基本的开始。新加坡有一个投资的方法，就是每个星期，每个月100新币投资在那个 ETF 叫什么？指数型基金。对，就是 ETF， 每个月它会用100块去买不同的 unit。价格掉的话，你就买的越多；价格高，你就买的少。但是就是 dollar cost averaging， 让你长期下来呢，可以拿到就是最平均的价钱，而不会被市场走动而影响到你心情，还有影响到你的回利。然后呢，那是好，就是来2年前正式这样子开始投资。但是我是在1年多前毕业才开始工作，才开始有正式的收入和储蓄来好好投资。所以到了今年8月呢，我才正式开始那个 option 叫什么？选择权，对，我是到28月才开始，然后呢，也因为这样子，我觉得回报率其实还不错，因为就每个月基本上可以看到2到3%的回率，就表示说1年其实等于24、25%左右的回报率，你就觉得不错，你要付出去研究下去采取行动，你就真的有那个回报，所以我就8月、9月、10月、12月到现在，我都开始比较积极的去学习，还有去应用，然后呢，我就想说真的吗？我就想说，我的梦想或者是我的就是最终的希望是什么？就是当然是达到财务自由嘛。就是某一天你就不需要就是拼命的打工着，然后你有一笔就是 passive income， 然后每个月你就能想要做这件事情。所以呢，这个月呢，其实我就已经达到了大概美金大概500、600左右，就这一个月。所以我就希望整个trip呢，整个台湾的那个1、2个星期的行程呢，都能被抵消。但是呢，这是一个我的经验，我想和大家分享，就是3年前我来台湾的时候，有一个故事，就是我第一次来到台湾，我就骑单车环岛18天一个人。然后这和投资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投资就是像你想一个梦想嘛，比如说我每个月希望有大概2、3千的美金的那个收入，就是除了你工作上的收入，还有一个2、3千美金，那属于一个小目标。然后很多人就觉得不可能，或者是觉得很难嘛，每个月要有这么笔钱的收入。但是像台湾环岛的时候，我当时也是会有这种想法，说，可能嘛。但是我要表达的是，每个人就必须要有一个明确的目标，说你到底要完成什么过后，你才有可能去实现。然后当时我就也不顾一切，当时我也没有什么知识啊，我也不是专业的角色选手，所以我只有一个梦想，就想要完成台湾环岛。所以就是像投资一样，你想要一个财务自由，你就有一个目标，你到底要多少？2000、5000、10000块新币，我是说以美金之类的来衡量。然后你的目标过后呢，你才想办法踏出一步，然后从一步一步这样子呢，你遇到其实很多人会帮助你，然后你就一步一步这样子走，一步一步的学习，其实你是可以完成的。当然，风险会有嘛？会啊，像投资这样子，你一定会有风险。身为投资家，我们和一般人不一样的地方就是，我们不是要避开风险。我们是要学习如何增加自己的技能，还有知识，来更轻易的掌握那风险，所以你就比别人会有很大的优势。所以我想要环岛这样的一个挑战，当然会有很多风险啊，随时可能被国营撞啊，或者是半途那个爆胎之类很多风险啊。但是我想完成这个目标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该如何完成？我要如何练习？我要如何租良好的脚车之类的？要如何做准备？要如何计划路线之类的？那就是我们所做的功课，让我最后可以完成一个挑战。和财务投资或者是价值投资一样，你要有一个目标，然后你要有一个 plan， 你要有一个计划，然后你就一步一步这样走着，然后你就会完成。当然一路上也不会这样顺利，其实路上
我有遇过爆胎，我有遇过就是找不到住宿，或者是太迟，或者是差点给因为狗追差点给车撞之类的经验。就想说投资一样啊，有很多事情我们以为说，这个价值，这个公司价值$1，那是我以50先买到，然后不见得就理论上是很顺利，但是其实金融风暴有很多情况让你觉得它上到60你就卖掉，你就已经亏了之类的很多外在的因素会让你觉得说你会 off 你的 plan， 就是没有，就很多 out of control 之类的，像旅途上的情况很多是难以预期的。我要表达的是呢，真的是一路上就是还是要继续学习，不管你是一个非常棒的有潜质的投资家，或者是刚起步的，或者是已经一把年纪，就是觉得在人生上很有经验，但是在投资领域的经验还算是初级，都没有关系。我觉得每个人的背景都不一样，你是台湾人，我是马来西亚人，在相互工作，每个人背景都不一样。但是呢，只要我们踏上这旅途过后呢，我觉得就是大家认真学习的话，一定是能完成。就像我当时这样，台湾环岛，一开始也没有想过真的可以完成，但是回想过现在起来就觉得好棒哦，就可以完成这样的一个经验。我觉得财务投资也一样，一开始2年前、5年前，我真的完全不懂什么是股票，但是我知道重要性，所以我就开始慢慢学习。所以5年后我才比较了解。但是虽然说还没有到那个 level， 我可以拿到10多分以上，或者是说财务已经得到自由，不需要再工作之类的。但是呢，我觉得我已经从5年前到现在呢，跨出很大的一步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当然还是会继续的走着，继续的学习着。然后呢，希望呢有更多机会分享我的学习里程，也和不同人分享。因为就算没有经验的投资家，也会有不同的心得，也会有不同的方法。所以我觉得重要是就是一个 community 这样的社区，这样的那个团体是很棒的，让我们互相学习。这也是为什么会继续就是在价值投资学院呢学习的因素。然后呢，这是简单的分享，所以希望呢大家就互相学习，然后保持联络。然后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尽量问我。其实，在新加坡1月7号，我会在新加坡有一个简单的分享仪式，当时应该会比较长的时间，大概45分钟左右，也是属于简单的分享。我觉得价值投资不是说你一定是要很有经验的才能分享，没经验的或者是完全不懂的也能分享，你就是每个人的想法，然后我们都能从中学习。我觉得这样是非常棒的那个旅程啊，所以这就是我简单的分享。好，希望大家就度过一个也是一个很棒的圣诞节。还有呢，2017年绝对会是一个更好的一年，祝福大家。掌声鼓励！